盘点李连杰经典动作片。好，那就请大师赐招吧。 这小子战斗力果然不同凡响，我的战斗力只有6000，他起码有1万以上。 为了荣华富贵，难道这样还不够吗？
开！离开这里，不然我杀了他！哎，小心我的话！闭上你的嘴！请你客气一点，别动手动脚的啊！动手又怎么样？那我就动脚！哎呦！给你，没事。谢谢你。你到底是谁？佛山黄飞鸿。黄飞鸿，走啊！黄飞鸿又怎么样？招打！哎，神打！
好，踩不着地。好，神功护体，我踩。哎呀嗨呀！你们快走！太上老君急急如律令，有请猴王齐天大圣。有请诸位武将关上敌军。有请翻江倒海哪吒三太子。装神弄鬼！啊！大胆！哎呀！